记得2000年的夏天，一起躺在海边聊天，发现有你在我身边，整个气氛悠闲，仿佛全世界都在看着我们手牵手一起走向远方的夕阳。你的头靠着我的肩膀，好像天堂就在我的心房，给你的爱情付出越多越舒畅，怎么也想不到注定离解散。没想到他拍了一支广告，跟着跑到香港，工作开始繁忙，思念却一如往常。他是否记错了他的地址，除非他搬家了，他心中有好多东西都不想跟他讲。将来不知会不会看见你，我始终还不能原谅自己，我为什么没阻止你离去，我真的好想你。 I never told you